大家好，我是养生之道的主播，欢迎大家的观看和订阅。当今社会生活不易，在不开心或是压力大的时候，来点甜食也是很好的缓解方法。下面给大家推荐一款简单易操作的甜食——冰糖雪梨。冰糖雪梨是生活中很常见的食物，它味道独特，而且制作方法也很简单，口感也是让很多人喜爱，也是非常好的养生甜品。冰糖雪梨的功效与作用都有什么呢？也是很多人不太了解的，所以选择它之前，也是需要对它进行认识。下面我们就来详细了解一下。冰糖雪梨的功效与作用也是有很多方面，而且它对人体的益处比较多，尤其对咳嗽、嗓子不适有奇效。冰糖雪梨里有消痰降火、润肺凉心的功效。如果您因为感冒或是上火引起咳嗽、痰多等症状，就可以做一碗冰糖炖梨，帮助止咳、润肺。冰糖雪梨有滋阴润肺、养胃生津的功效，对慢性气管炎、百日咳、慢性咽炎等病症有很好的治疗作用。冰糖雪梨不仅可祛痰热、疗哮喘，而且对嗓子有很好养护作用。如果您并不上火，也不咳嗽，可以常常喝冰糖雪梨。冰糖雪梨能清热止渴，适用于外感温热病毒引起的发热、伤津、口渴等。冰糖雪梨里有消痰降火、润肺凉心的功效。如果您因为感冒或是上火引起咳嗽、痰多等症状，就可以做一碗冰糖雪梨，帮助止咳、润肺。还有清甜可口、生津养胃的功效，对于因胃阴不足、脾虚湿和患者效果显著。要知道，冰糖雪梨除了润肺止咳以外，还有美容养生、滋润皮肤、抗皱美白的功效，深得女性朋友的喜爱。下面我们就来了解一下详细的做法。冰糖雪梨，准备梨一个，选皮薄多汁的那种，大个的，冰糖20克，红枣5克，枸杞5-10粒，水。雪梨去皮切块，放入锅中加水，水位最少也要过雪梨为止。喜欢喝汤的就多加点水，开大火煮开。红枣、枸杞洗净备用，冰糖可以大块或小块的，只要不是白砂糖就行。煮开后放入冰糖，冰糖化了，开小火煮20分钟，关火，放入红枣、枸杞，再煮5分钟，就可以拿出来吃了。冰糖雪梨的口感酸甜，适合大多数人群的口味。放入保温杯中，上班携带，休息时喝一杯，既能愉悦心情，又能保健养颜。下面再给大家介绍一种不同的做法，也非常的简单便捷。冰糖雪梨中，准备梨1个，红枣2颗，冰糖20克，银耳适量，枸杞5颗。首先，我们要把准备好的干银耳，将其用手扯成小朵状后，放入到清水中，将其泡发备用。梨则要用清水清洗干净，在对其进行清洗的时候，要往梨的表面加入1小把食盐，并对其进行揉搓，这样能让梨身上的农药残留物被清洗得更干净。清洗干净后的梨，还需要用清水继续对其浸泡10分钟。把红枣放入到清水当中清洗干净，用剪刀将其剪成小片状备用。枸杞则需要直接淘洗干净备用即可。然后取出浸泡好以后的梨子，用刀从梨的1/3处将其切开，再准备一个汤勺，把梨子的梨核掏出。梨核被掏干净以后，还需要把梨肉刮掉一部分，将梨做成梨盅状，放入碗中备用。把准备好的银耳粒干水分后，放入到梨盅当中，并加入几颗的冰糖，再加入准备好的红枣以及枸杞。往准备好的梨里面再加入适量的清水，并把切下来的梨盖上。放入蒸锅对其进行蒸制，用大火蒸30分钟左右即可。蒸制好以后的炖梨就可以取出锅进行食用了。
以上就是冰糖雪梨的养生吃法，希望对您以后的生活有所帮助。本期视频就到这结束了，感谢大家的点赞和订阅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